我们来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 Web Duino 哈，那可能有同学也许有听过 Arduino， 对不对？现在其实还蛮红的。哦 ，Arduino 这个部分其实现在有很多的学校，包括从国小、国中、高中、大专、大学，甚至到就是一般的社人都有在用，所谓的 Maker。啊，这些我不好意思，我的教学年龄层比较广泛一点，从国小到到大专都有教，而且这个东西事实上还教小朋友也可以，教各位像这样大学的，哎，其实也 OK， 因为现在写程式会不会很难？不会，都是积木式的。当然你说，哎，有些人比较不屑积木式的，有没有？他觉得 coding 的比较有感觉，那你也可以啊，好，也可以好。那我们先看一下我们今天这个 Web Duino 的部分，我们会跟各位介绍的，你手上拿到的盒子里面大概就有这些元件。哦，有这些元件，除了有一个开发板以外，那有一个面包板。反正现在哥有没有还没吃晚餐的？哎，不要看到面包就给它啃下去哦，咬不动的。好，再来呢，有一点矩阵、超音波，还有杜邦线、公母的。那还会有什么温湿度的感应器？像我下午我就是应该说早上了，因为早上8点在那个台北银桥国中，我们今天就。除了上课以外，他们资优班的课，除了上课以外，就再把他们学校的那个空中花园加上了自动灌溉的，然后还有太阳能照明的，就顺便弄起来，哦，就一起弄起来，哦，那所以这里面还有这些东西。那么我们往下看，你看到它打开实体的就像这样，就跟各位手上拿到的盒子是一样的哦。好，那我们往下走，这个 Web Duino 呢，我们刚刚讲的其实。跟一般各位比较，可能如果有接触一些 maker 的，或者是对这一方面比较有，就是讯息有去了解的，你会发现，哎，比较常听到的是叫 Arduino， 好，那它原则上就是 C 语言或 C 加加。那有些像我们现在像那个麻省理工学院，哦，他们就有推一个 Scratch， 怎么样，小朋友玩的，他也可以写，也可以写，也就是利用 Scratch 的界面把它转换成这个。转换成 C 或 C 加加，然后呢，再把它写到什么它的开那个电路板上面去。所以不管你用哪一种 Arduino 的，它都有一个写入的动作，因为它把程式写到那上面去。所以它的优点就是说，它单机就能够执行，而且反正你只要插电就能够用的嘛，它能就能够自动运作好。那么相对的，我们在 Web Duino 这一块，我们在 Web Duino 这一块呢，它就是等于。Web 加 Arduino， 所以它是以网页为基础。那你看到这种语言，应该就觉得有点熟悉了吧？HTML 嘛，对不对？加 JavaScript。所以其实虽然你在拉积木，可是产生出来的那个语言事实上是网页的。那么网页的就有它的优点，有它什么优点？我网页之间互相连线相对比较容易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它主要就是只要什么？只要透过浏览器就可以使用，不用再安装，不用再安装任何软体，那你透过浏览器就可以直接用。那再来，另外它一个很大的优点，当然就是什么？透过 WiFi，因为一般我们用 Arduino 的，虽然单机运作是相对简单，可是装置之间或多人之间要互相控制就相对比较难。哦，相对的不是说不能做到，只是相对上你要比较多的步骤才能够办法做到。但是用这个就比较快。那第二个呢，因为它的程式并不是怎么样烧录到那个主机板上面去，它实际上就等于是一个 server，有一个 server 在运作。所以如果你程式有更新，它事实上不需要做烧录，它只是在 server 上 update 的，update 完你就可以继续用，哦，就可以继续用。所以各有优缺，它的缺点就是没有网络就没有。可是 Arduino 部分就不用，Arduino 优点就是我不管怎样我都可以用，但是缺点是它网络的功能相对是比较复杂，相对比较复杂哦，所以等一下我们让各位体验一下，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像这边，像这样子，像这样其实用的蛮多的，然后就是现在这种物联网的概念呢、啊，因为很多其实物联网到后面就是你会发现就跟我们路上的什么，你不觉得现在路上有很多监视器吗？你都没有走过去，耶，这样吗？因为你已经 你已经麻木了，你没有发现吗？
啊，要拍就拍啦，管他的，对不对？以后那个随便走在路上，到处都是监测器。你们现在不是很多人有在带那个？啊，带那个，我就是不想带啊。啊，有没有？你就有监控什么脉那个心跳啦，然后什么东西？你不觉得你也是把监视器带在你身上吗？对不对？只不过那个现在也透过蓝牙，是跟你手机又做连线，顺便是不是把资料又送到云端，都是一样的概念啊。好，所以身边的监视器只会越来越多，不会越来越少。老实讲，你皮肤就是身体最大的什么感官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回到这边，Web Duino 它目前主要有三块板子哈，那我们用的是最小的这一块。好，所以你到打开盒子，你会看到最小的。那么刚刚提过了，Web Duino 这个方式的解决方案，它好处就是不管你是一对一、多对一、一对多都 OK，因为它对它来讲就好像它是一个什么，你只要知道它的装置的名称，你就可以呼叫它，好就可以呼叫它，所以相对来说比较容易，因为网页本来就是有多人共同使用的一个什么特性嘛。所以这个是它的优点，好，这是它的优点。好，那么了解这样概念之后呢，我们来看看几个 Webduino 不一样的地方。那这个简报您都可以点进去哈，点进去之后我都帮你把连结做好。那么像一般我们最常见的灯的部分就有很多种啦，从网页有没有？好，其实以前如果您会做写网页的话，像我本身就做网页开发嘛。以前要网页控制硬体，事实上是有一定的难度。为什么？安全性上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如果我看网页就可以被你操控我们家的 东西，那你不觉得很可怕吗？对吧？哈，所以 Web Duino 这一块就相对变得比较简单，你也可以用声音的。反正只要是人的脸都算嘛，现在很多那个啊，居家的那个监控也有类似的功能啊，对不对？人脸追踪啊，跟你手机那个在拍照是一样的啊。这颗有没有常看到？人走过去就有没有灯就亮起来啊？超音波也很常见。男生在上厕所的时候没有注意过吗？靠近。就有个亮灯，走了就冲了。好，那这个是那个哈，光明也很常见，像我们一般的路灯、小夜灯有没有？自己的要小夜灯，是不是都一样的道理？都是有感测器哈。这个应该住宿舍的、住大楼的都有吧？你把那些拆开，里面就是这个。就类似的东西哈，那 Webduino 这边它是不用特别再安装 APP，它本来就有所谓的网页界面哈，所以你可以像这样直接操作。手机不是有陀螺仪吗？对不对？你也可以用这种，好，手机反正你旧手机很多嘛，拿出来玩一玩啊。它也有 API，就是跟什么，跟 LINE 也好啦，跟像微软有什么那个 Minecraft。好，类似像这样的都可以做借接，这个就很重要啦。因为像这个，我们今天我在那个银桥广场有做，就是温湿度，我们是不是也把它记录下来？可是如果你还要再去学啊，我要学什么 MySQL、My 微软的 MSSQL，等到你学会了，拍谁哈？那个时间早就过了，了解吗？好，所以我们可以跟 Google 试算表做结合。这样你就没资料库的地方，你要解决就比较快。好，这样可以吧？后面这个就要真的要 coding 的啦。好，后面这个就它也支援 coding 的部分。好，那你再往下看，其实还蛮多的啦。像这个小朋友的，我们就会给他看这种，各位长大不用看哦。你回家有兴趣再看就好了。那我们往下看这个，这个呢其实就是把它做在模型里面。但是呢，我们学校好像有建筑系吗？没有嘛哈，因为这个是他们跟那个就是建筑，他们做那个建筑模型，好，那就直接去用
这种方式去做控制。这是利用 Webduino 所做出来的智慧房屋模型。影片里，我们透过一个简单的网页，就可以在手机上控制家里的电灯、窗帘或是大门开关。啊，你也不要忘记了，你有做太方便，别人也是这么方便的、啊。我们也可以透过不同的装置，对不对？电脑，以后科幻片里面的事情，家里所有的电器装一样啊，因为现在手机有没有被害的？绿灯就是打开，有啊，红灯就是关起来。此外，以后你们家也会像这样，有没有？我们可以别人在开关，就我们家怎么在亮？或是出门的时候懒得关灯、关门，只要刷一下磁卡，就可以把所有的电器与大门关闭。在网页的资料库里，也会记录是哪张卡在哪个时间做了哪些事情。透过 Webduino， 我们这样了解哈。其实它的积木的那个部分，因为写出来就是网页程式码，你都看得到。所以你也可以直接把它抠下来，像这个页面，你如果会做网页的，你就可以自己做，因为毕竟积木的程式总是有它的限制嘛，对不对？它总是没有办法说做到太过灵活，所以如果你会做网页的，你可以自己把那程式码抠走，你就可以在自己的网页上去做执行。哎，这个是 Webduino 它比较特殊的地方哈。那哎，这个洗脑歌我们就不用播了哈。啊，这个因为这个人大家都认识，所以可以稍微看一下。因为这个也是跟网页做结合，换图片而已。这样了解吗？我们用物联网的概念来控制网页的内容，可以吧？那意思一样的哈，超音波只是测距离而已哈。好，这样就好了哈，反正后面意思是一样的，这样有稍微了解吧。其实网络上你也可以看到很多，因为这个 Webduino 它官方上的教学，它的范例其实都还蛮完整丰富的，所以各位也可以有空上去看一看。好，它的官方网址的话，你也可以从右手边这里有没有可以连到它官方网站。好，点过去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看到除了产品介绍，它比较主要就是有这些比较完整的教学范例。那上面的教学范例里面，像这些所谓的综合应用也好，好，那 它现在有新版本，新版本就适合我们在手机上看的 RWD 的这种互动式的。好，那但是呢，如果你要看好看的，是这个比较好看，就是如果你要看那个美工图片比较多的是这一页，但是如果你点这边过去也可以，只是文字会比较多，区块的比较多。好，但是呢，它的教学都蛮完整，除了展示以外，这些接线怎么接有没有都还蛮完整的。好，所以这是我们就是选择用 Webduino 那时候比较特殊不一样的地方，跟各位简单做个介绍，这样有没有稍微了解一下，可以的齁。